我们直接拍吧，这巨简单，来吧，朋友们快来吧，速战速决，就这，就这。我们这样挽着走，树上还有一个呢，正好哎，宝哥在上面。3、2、1，你拍拍照片，雪姨，我给你拍。对对对，得劲啊！起风了，好，哇，特别好，保持状态，再来两张，特别好，哇，哇，拍得太漂亮了，好，啊。走了，走。哦，到了。我们现在来到了望夫台，这里是迎接马帮和送行马帮的地方。接下来我们要进行问答游戏。好像是跟刚刚茶妈古道相关。那，向导就挂在我耳朵上，交给我了，朋友们。总共十道题，从左只有一次答题，每人一道题。追问开始，第一题，你们刚刚骑过的马是什么马 ？A 小矮马，小颠马。B 小颠马，恭喜答对。都不用出 A B C， 来点复杂的。真的瞧不起谁呀、啊？一同。在马帮客栈，人们都是怎么休息的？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嗯，我没有选择吗？坐着休息，因为就是会有很多野兽，什么狼啊、老虎啊，就是保持警惕，保持清醒，对，保持警惕。恭喜答对，完全就是原话，教科书般的回答啊，很简单，可以啊。严琦，你的题目，一到我这儿，刚才小马走了多少步？明太祖洪武年间。一匹上等马最多可换多少斤茶叶？120斤茶叶。对，你确定是斤还是公斤？斤。公斤，公斤，斤，公斤，斤。恭喜答对。你看，强压之下还是答对了。小蝌蚪有智慧，我们听得好认真哦。对。沈月。在茶马古道上，供马匹和人员休息的地点被称为马帮客栈。恭喜答对。林允，你的题目是，我有点担心了。以下哪个地点是茶马古道没有经过的地点？蒙古，缅甸，蒙古呀。C 蒙古。恭喜答对，他过的是西藏，对，尼泊尔、缅甸他们都会去的。接下来是杨迪，杨迪这道题巨难，不会垮在我这儿吧？以下哪一个不是云南特产 ？C 没叫酒，没叫酒，C 啊。有一点点的 ，C 没叫酒 ，C 没叫酒，不对，我昨天逛那个古镇的时候，那个酒我看到过了，藏红花有的，但是别的地方带过来的吧？我们都是在别的地方吃好藏红花再来这儿。对啊，你来这儿吃什么吃啊？肯定不，藏红花，很遗憾打错了 ，Yes， 不是 ，Yes， 不是 ，Yes， 不是。那是什么 ？C 没叫酒。我插水了。行，你看到那家没叫酒是假的，还是杨迪不坚定？哎呀，不坚定！你要相信观众，观众的眼睛是雪亮的。观众，我现在心里踏实了，有一个不对的。宝哥，以下哪一个是云南八大名茶？这也太简单了吧？需要问吗？八大名茶什么茶 ？B 啊，滇茶。B 滇红茶，滇红啊，肯定是。滇哪一个 ？B 滇红。我相信群众眼睛是雪亮的。我相信群众眼睛是雪亮的。恭喜答对。这个简单。你要相信观众，知道吗？你不能老知道光那。小八，你的题目是是非题。
茶马古道连通了横断山脉和青藏高原，是或者否？感觉是就很厉害。否。哎呦，咱俩出现了分歧。他就是到西藏去了。哦，是怎么那么没有立场，这个人。对，就是没有立场，听人劝吃饱饭啊。肯定是因为他们写不出来这个横断山脉。对，他不会故意写一个，他们不懂什么是横断山脉，只有看到了才会写下来。是，恭喜答对。乘客，茶马古道马帮的首领被称为马国头。等一等，这是个陷阱题吧？马帮头吧？水龙头。马国头他只是负责放哨的，他不是老大。那就是马帮头。马帮头吧？啊，好难啊。A。恭喜你答对了。哎，没有很难，没有很难，没必要，真的。最后，我们的大业的问题：茶马古道是从哪个朝代开始用茶和马进行贸易交换的？唐朝。恭喜答对。太厉害了，游戏结束。耶、yeah. 你们刚刚拍的照片我们也已经打印出来了，大家可以贴在笔记本第一站的那个后面的几个空白页上。天哪，这些照片也太华丽了，华丽了。那我们接下来要去的就是委托人妈妈想去的第二个地方，这上面也已经标注出来了。废墟餐厅，让青春鲜活一场，艺术俱乐部，走一步是一步。来，哇，直接落座。欢迎各位来到废墟餐厅，这是我们的委托人想来的餐厅。哦。他希望大家吃完之后能够写下生动的测评。嗯，一定帮他好好测一下。来吧来吧，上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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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吃饭吃饭吃饭。请等一下，我们青春环游记会有美食，但是不是那么轻易能吃得到的哦。我们需要分成三组，分别是三人三人四人进行游戏，获得三个美食线索才可以品尝美味。这就是最大的问题，我跟你讲，一定要让人先吃好了再玩游戏。人家一直说来青春环游记为别的，就是为吃，到现在也没吃好。高叶姐已经说了一路了，非常非常饿。我饿得在车上睡了一大觉。不是睡过去的，是晕过去的。那这样吧，我们浩远集团加大嫂做一顿，我们今天的任务就让大嫂吃一顿好的。浩远集团，那我们是不值得吃东西吗？你把自己说得很厉害的样子哈，一统帮不上忙哈。你这个站起来说一句话得罪了那么多人。大嫂她跟我们浩远集团有一定的联系在。哦，要不然一统，那我跟你换。你看你让一个小女生这样走过来，你这浩远集团做事儿不利索呀。浩远集团就属于那种做事儿不惜得罪人。对对，浩远集团很厉害，一句话可以做大事儿的人都是这样的，总是要得罪人的。那抱歉了，绝不相让。来，我们强基企业跟他们对着干，专门收购他们的。那接下来我们要进行挑战的游戏叫做声母游戏。什么东西？怎么玩的？声母就比如给你两个字母，比如什么弟弟，你就要说弟弟啊，或者是姐姐，姐姐，哥哥。不是，幸好他不坐我们桌。对，其实你们桌有点危险。好强哥，感觉到你能感觉到哈？宝宝，好好的、啊、怎么着？咱好好别闹，真是不就声母吗？对吧？谁还不会两句母语呢？对，刚刚大家已经猜对了，这个就是首字母的声母游戏。好，游戏开始后，所有人站起来，根据导演组的题目依次回答词语，没答出或答错就坐下，即为本轮淘汰，直到场上只有一人站着为止，即可代表本组获得一分积分，两个积分可以换取一条美食线索。那对我来说，
太简单了。我们这有说唱歌手，一直站着，我都没机会坐下。研究的就是这个，玩的就是这个。你们真的可以让我吃上饭啊？当然，放心吧，今儿必须给你吃好。宝强，辟谷今天不吃了。辟谷，我就是不想吃。从小白开始哦，来 ，mm， 妈妈，妈咪，妹妹，妹妹，猫猫，妈妈，妈妈是什么意思？马毛，妈，面膜，喵毛，喵毛，喵毛有点太过分了，我们都忍不住了。可以啊，喵毛，合理啊。盲目，密码，猫毛，猫毛说过了，眉目，哇哦，真厉害，真厉害，我好多词，别打扰我，我还有呢。买毛，一直在买东西。摸毛，明媚，